海鲜饭，西班牙海鲜饭，西班牙海鲜饭。哎，这不有点太高哦，不好意思。你要跟我做成抹胸？不是，这里。OK。香吗？香吗？香吗？有快乐一点吗？有快乐一点。看着一帮男人在这儿，对吧8个男人，只是为了你，一大帮男人， 8个男人 for you， 对吧 ？For you， ？Just for you。丽颖，我们用你的米做成面条，哎，啊？好不好奇呀？怎么说？王老师，我想做一个那个拍的，什么西班牙海鲜饭。西班牙海鲜饭。对，黄老师要给我们做西班牙海鲜饭，西班牙海鲜饭，海鲜饭。听到了。我们要拿米做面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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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米做面条，西班牙海鲜饭，米做面条，米做面条。我们遇到什么困难也不要怕。西班牙海鲜饭，西班牙海鲜饭，西班牙海鲜饭，西班牙。要不要坐脚？要不要喊了，坐脚。你们一群人在干什么？在干嘛？我帮你淘米。淘米。哎，我们有围裙吗？围裙没有哎，有吗？有，肯定有围裙。哦，围裙。我。哎，这不有点太高哦，不好意思。你要跟我做成抹胸？不是，这里。OK。 Are you sure about this? Yes。你看围裙多好 ，it's fine, it's amazing。哎哥，围裙好了。哇，围裙，像晚礼服一样。他们的香，他们的。哇，好香，好闻呐！王老师，你在干什么？已经很香了，你在干什么？哦，你用到了查理王我在用查理王的这个茉莉花茶啊，我做一个茶豆。哇，核心其实是健康、零负担，口感呢自然回甘。然后种到它速冻区吗？对，冻。没事，我们有小梁。而且我们等一下还可以闻着他们的香味吃我们的美食，不会输。什么闻着他们的香味吃我们的美食，好可怜。好艰辛，看你们。哇，哦，我们也开始香了。对，哇，太香了这个。香吗？香吗？香吗？哇，这个 scrambled egg is 可以，真的可以。烧杯。我好多鱼。这轰趴就是有对，人有人干活，有人玩嘛。不是这干活也是玩啊。对啊。我们其实也没做什么。我准备在这里摆一个非常高级的吃饭的地方，你要跟我一起吗？好，你先把这个站着，对。天哪，不好吃。哎，哇，这不是5星级酒店的，超高级的呀！啊，有点 too much，哥。这么是多了吗？对，他们有一个，我们也要一个啊。
有了，哥，太有味道了，是不？是？这才是艺术。这才是对。不动不动。哎。啊 ，You're right. Yeah. You see? 啊，你看。啊。And then last. 哇，太有味道了！太有味道了，我们这个太棒了。哦，我们地方很好看。这只有好看而已，什么都没有。我的妈呀！啊，太搞笑了。夸张了啦，哥！我的天哪！哎，不是，这在干嘛？摆了个阵是最好笑的。boss 逼得你们用最复古的餐具，因为我们把那些都抢了。啊！哎，我说呢。先到先得，没办法。这，走过去，转过去。太浮夸了。插一下。Jackson 会不会出骂起来一点啊 What's up? 我快要笑死了，真的。我需要吃那个东西。哎，我们做了很久，好像做了很多，但只有一个红豆沙哎 ，bro。我们要这个样子。你才是最现实的，老家儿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不用说出来了，哥。你看这个炸鸡，我的天哪！哇，这看起来好好吃啊！它就是你们这个硬菜啊，就是你们今天晚上的硬菜啊。你这种夸奖完全有一种嘲讽的感觉，好吗？哎，能不能帮我从他们那儿偷那个蟹膏？啊，那个是什么？这个看起来好好吃啊！这个看起来好好吃啊！蟹膏。这是红膏蟹糊，哎，这个很好吃。这个很好吃。这个看起来好好吃啊！对啊，就是那个牛肉片儿。哇，这是可以吗？这简直是绝望了，这个你这个有点水平啊！对啊，我们手工出来的。哇，那是羡慕吧？太狠了！哦，有快乐一点吗？有快乐一点。看着一帮男人在这儿，对吧8个男人，只是为了你，一大帮男人8个男人 for you， 对吧 For you， ，just for you，boss，我去拿那个相机给你们留一张合影吧，我觉得好难得。你看一下，这里面是有那个胶卷的吧？不会使了。好，只剩一张，最后一张。吴总 ，come on， 过来。哎，我们过去看一下镜头，朝着一个方向，然后我们1、2、3，一起喊 boss，OK， 来 ，boss，来，男性的荷尔蒙，来，1、2、3 ，boss， 再来一次，没有，只剩一次了，是吧？哎呀，这次 boss 还没有发挥出我那个中气，哎，可以了，你已经是叫的最大声的了。啊。